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菲菲妈妈。你好啊！今天呢，菲菲想要跟大家分享菲菲的新玩具，可爱的小冰箱，尖尖尖尖。我们现在把它打开，看里面有什么，好不好？哇哦！我们看看这是什么呢？这个好像是果汁，这个嘞牛奶。来，菲菲，你把冰箱打开，帮妈咪把东西放进去。好的，这个是好吃的凉面。好的，这个是奶油蛋糕。这个是什么呢？这个是草莓汽水。对。哇哦，这个应该是珍珠奶茶咯。这个是什么？啊，我知道了，这个是奶酪。便当，这是薯条。哇哦，这又是什么呢？这个应该是一个草莓饼干。哇哦，这个是什么，小宝贝？好吧，这个是番茄，还有西瓜，还有可爱的萝卜。现在我们要把全部的食物放进去冰箱里面哦，不然天气太热了，东西会坏掉哦。好，我们先把番茄放进去。化了。是啊，这个西瓜也要放进去，要把它推进去哦，哈。首先我们要把蛋糕放进去哦，如果不放进去，等一下它会融化掉。这个嘞，好，这个融化掉了。对呀，这个果汁也要放进去，这个牛奶也要放进去哦。珍珠奶茶呢，放进去吧。好吧。珍珠奶茶。妹妹也要放进去。通通都放进去。珍珠奶茶。珍珠奶茶怎么了？汽水也要放好哦。珍珠奶茶我要换了。哦，好，那现在我们要把它关起来。现在呢，我们要请佩奇跟乔治一起来享受好吃的美食哦。姐姐佩奇，我肚子好饿啊，你有什么可以给我吃吗？好的，没关系。好，那我去等你哦。今年，哇哦，佩奇姐姐把冰箱打开。哇哦。佩奇姐姐，我想要喝珍珠奶茶，有吗？好的，好，你拿我想要喝珍珠奶茶。好的，还没洗。那拿珍珠奶茶给我喝吧。好，拿过去。好，你放。我还想要喝冰淇淋呢，有吗？好的，还没洗。好，冰淇淋在这里哦，来。哦呦，哇哦，这是什么冰淇淋啊？芒果冰淇淋。芒果冰淇淋真好了，我最喜欢的啦。谢谢，不懂。又来一。没关系，把它捡起来。耶！哇哦，我突然好想吃蛋糕，你有吗？融化了。有蛋糕吗？我也想要吃蛋糕，好吧？我们来拿蛋糕给，噔噔，哇哦，还有面面呢，一起吃吧！哇哦，佩奇姐姐一起过来呀！就我们一起吃吧！哇哦，看看，我也要吃。哦，菲菲也要吃啊！好，我也要。你想要吃什么呢？先关起来。你想要吃什么？我的
哇哦！好多水果呀！哇哦，这个西瓜看起来很甜呢，你吃看看啊，不走，你吃看看，你吃看看，喵喵喵喵喵，好甜吗？这个。怎么了？好吧，我现在用冰淇淋，看你要不要吃？哦，不错，来给你。哇哦，哇哦，看看，妈妈也要吃哦。好的，MC。好的。买了就买了。哇，好像冰淇淋没了哦的。好，我也有冰淇淋呢，干杯！这样，哇哦，很好吃呢，谢谢你。干杯嘛。好吧，噔噔，不可以吃太多哦，吃太多冰淇淋会感冒的，知道吗？会喉咙痛的。好吧，好吧，你忘记把冰箱关起来喽。好酸呢，好酸。它不是巧克力冰淇淋吗？为什么会酸酸的呢？哎呦，西瓜会跑哦，把西瓜收起来。我脚2个。哦，好，我们先把。为什么跑？为什么跑哦？你要拿好啊。好吧。佩奇跟乔治都吃饱喽，要准备回家睡觉喽。要洗澡，记得哦，要洗手哦。谢谢佩奇姐姐，我吃饱啦，跟大家说拜拜。